特别对上。这天是不是呀？干嘛有小孩儿养？我可以啊。那还小孩儿挺多的哈。挺安逸的。想问一下熊猫吗？让爸爸给你买一个好不好？看到了吗？能看见吗？你要带一个回去吗？哇，好小好小，好可爱的小脸。你要不要带一个回去？没看到吗？看见了吗？阿姨怀里来，来爸爸抱着。太小的我还不着急。看见了吗？看到了吗？那啊，你看抱着你。好，你看放下了。对，两个孩子，一个孩子，好小呀。